今天新闻主角，我们邀请梁浩南医生给大家再次来关注有关冠病已久最近的疫情。这个冠病疫情发展至今，我们对这个病毒有没有一些新的发现？第一呢，我们还是了解说编辑比较大的啊、稍微比较危险。在我们新加坡的病人之中呢，那些少过40岁的暂时都不需要用到氧气。那冠病病毒为什么会怕肥皂呢？每个冠状病毒呢，它有一层膜，那层膜其实是跟我们人类的细胞出来的。那层膜从有两层，一层呢是比较喜欢水，一层呢是喜欢肥油。那我们放在水中的时候呢，水呢就会跑进细胞里面，病毒的细胞里面，细胞就慢慢膨胀起来，接下来就会爆裂，爆裂的时候病毒就会死。所以其实单单水呢都可以控制病毒。如果你再加上肥料你再加肥皂的话呢，肥皂呢就很快把那个唾液融化了，或者那些痰融化了，一下子那个水也就可以碰到病毒。同样的，那个肥皂呢碰到那个病毒的沫，它就攻击那个肥，就很快就把那个病毒破裂了。那酒精液呢是用干燥的方法，酒精液碰到那个病毒过后呢，酒精液就会开始蒸发，蒸发过后呢病毒就会弄干燥了，干燥过后病毒也是同样会死。我觉得还是肥皂跟水呢最有效，因为你要记得我们酒精液也需要弄它弄干，水呢还有肥皂呢其实是很便宜。口罩呢是怎么办？因为我有听众就问了，口罩有些人会重复使用如果没有办法的话，有一点口罩好过没有口罩。第一个可以用几天，可以用几天，你要看着那个形状，如果你戴上去的时候形状还在可以。第二就是你要用口罩之前大概检查一下，如果有破洞漏洞的话呢就不要用那个口罩。第三的时候你戴上去的时候呢，旁边这边也是要封得比较紧。我记得曾经你说过，只要染病康复之后，这个体内就会产生抗体，就不会那么轻易的再受到感染。但是也有另外一种说法，就推翻了这样的一个论点啊。究竟哪一个才是正确的呢？ OK， 你要记得那些国家有一个推翻这个论点呢，是他们病人一好了过后，病床不够，他们就赶快呢就把病人送出去。所以其实病人鼻子里面、喉咙里面还有病毒。你看一下我们新加坡人，其实好多还锁在医院里面，为什么呢？因为病毒还在鼻子里面、喉咙里面，所以没有放出来。如何增强自己的免疫来对抗这个病毒呢？很简单，吃一些新鲜的水果、新鲜的食物。第二呢，肥胖的呢，这个是个很好的借口，开始运动吧。第三呢，足够的睡眠。哪一个维他命最好呢？只有一个稍微，我要强调是稍微有一点帮助，也就是维他命 D。 如果一个人因为感染到疫情或者肺炎的时候，他的维他命 D 比较低，他成分比较低，那你死亡几率比较高。如果你真的需要补贴的话，维他命 D 是其中的方法。你找不到维他命 D 不用担心，在外面是晒一晒太阳就可以了。当然有机会的话正如一开始我们就说了，尽量的到户外去或者一些通风的地方晒晒太阳，增强你的免疫力。刚才梁医生也提到了，应该有充足的睡眠，因为睡眠够的话免疫力就会增强，免疫力增强的话染病的几率也相对来说减少。不过我还是要问，有另外一个问题想问一下梁医生，因为这些日子以来我们看到很多的视频我记得有那么一个张图就显示这个病毒留在我们的口腔和喉腔有好几个小时，所以如果我们在这几个小时之内通过盐水来漱口呀，又或者只是纯粹用水来漱口是不是可以减低这个病毒进一步进入我们身体这样的可能？这个是错误的，这个是假设的。所以你当然喝水呢对身体是很有帮助，但是喝足够的水是没法子把那个口腔里面的病毒杀了。如果你真正要控制病毒的话市场上有一些杀病毒的药呢用来漱口的，那你漱口过后你可以减低普通感冒大概有30%。所以不是说一个完全天衣无缝的方法，但是还是可以减低感染这个病毒。好，我们今天呢也非常开心也谢谢梁浩南医生在百忙碌中抽出时间来和我们再次的来解说一下这个冠病病毒，也给我们了解了整个疫情的发展。谢谢梁浩南医生，也祝你身体健康。好，大家身体健康，加油。
963好歌好 FM。